大家好，我是川哥，好久没回乡下了，今天回来把房前屋的卫生啊操持一下哈。这是川嫂的房子哦，我跟着他住了几十年了哈，好吧？他的车槽快拆上。你顶着的那个，我都快拆的差不多了，也还在那里。我跟大家看一下呀，我们农村有山有水有土地，大家说好不好啊？快乐你老是过年个组队，快扯吧，你扯超多亏哦，两个手塞个卷咯。你把我把我兜都扯起来哈，你要扯个尖尖，那还不要上去了。我说没了，那锄头机那那打也打得几天的草场就没得了，连根根都要烂掉，你不相信？我说那个在这段时间是又要当，我要去铲。哦，你弄个车就不去铲了。是啊，是挺理想。大家说看看，那草打锄头机好些哇、还是人工车好些啊？你看汤哥好棒，把那药材都扯到一看嘛。那啥子药材哟？那是药材啊，大家说俺的啥子茶晓得？啥子名字啊？好像叫扁鹊嘛。哎，那个好东西哦，小伙子。小伙子，你哪里都不认得了。还有个西瓜呀，看啊。我还浪大个。那地方长的西瓜，还没熟，还要长。你看那里，看看还有没得？你跟那个喷看那前面。我喷到谁了吗？我那个啊，把西瓜煮起，我们下了车，要不然就上了车哇。哎呀，我这是老公，我没吃烧火了。哈哈，没吃烧火，吃烧火了也没吃烧烧火。烧火就。我们现在下来背哇。你今天弄完了。走，走了，直接就下去吃完了。这好大的山南门。嗯。看看我那个姐，我说的还差，就差那里嘞。没满的吧？还有没弄不起来吧？他那可能满了，满的那不是弄得行呢？他那，哎，来福，来打个招呼。哇，好欢喜哦！哈哈哈。好欢喜呀！你看姐姐的包裹好好。哎，那么大一根根的，看嘞。好大一根根的，红手的哦。姐姐家的包裹哈，这样子大红手哦，要打一千多斤喽。大家晓得那包裹是啥子的、啊？喂鸡、喂鸭、喂猪的哈。要打两千多斤。你要烧了，那个包裹好烧。我昨晚吃包裹了好多啊。你看姐姐的包裹好安逸、啊，一哈都哈不来，一得哈。我哈不来包裹，你说起我都恼火了哈，老是不哈不来。大家看看，这是啥子？猪八戒的抓耙，水龙子的才认识哈，这是摊门，专门哈粮食的哈。这个带粮食干嘛？谷子、苞谷、麦子，都是的。哈哈，听完没有？三哥，来吃饭的哇！吃吃吃，来，饭都来了。嗯，今天带姐姐你来蹭饭哈，好吧？有烧腊、凉面，还有粽子哦，煮的稀饭哈。吃吧，排队。哎呀，排队了，排队。来来，都吃都吃。粽子。我先切个粽子哦。切。来来。行。大家看，姐家的粽子还是端午节包的哈，放在冰箱里面的。剥开看看这是啥子粽子，大家安不安逸？来一口哈。来来来，随便吃随便吃。嗯，来那坨的那坨。好。今天我当摄影师。要得，录好点哈。烧腊安逸哦，猪头肉哈好肥哦，来一口大的。切这了。
连在一起了。斜的回来它是热的，它就管不住了，重大块块。吃一点面安逸哦。你是猫儿。快切哟！不切，俺那要回老那个米椒包，凉面。凉面米椒包了。好辣哟！好辣个屁，辣辣。有辣，它辣不辣？不辣。主要开头还是多要点辣哎，我都怕要的。本来我们去的也，我都不是辣的，那都不算辣的是吧？好，那凉面确实好吃哈，再来两口。切。要得，你不去我慢慢去，背着我走。今天视频就分享在这里哈，再见，拜拜。现在下午就跟姐姐去搬包裹，背包裹哈。